想要在电脑上录制出画面清晰的视频，但却发现录屏工具录出来的画面参差不齐。为了帮助有选择困难症的各位，小编马上来介绍2款常见又好用的高清录屏工具，建议快点收藏码住哦。高清录屏工具推荐1：数据挖录屏软件。这款软件的最大亮点就是支持 4K 超高清画质录制，能完整还原屏幕上的图表画面，操作细节、色彩真实细腻，可以完美适配游戏实录、教学课件制作、影视片段截取等对画质要求较高的录屏场景。同时，数据挖录屏还开放了全维度参数自定义模式，用户可以在软件的控制面板中手动调节码率、帧率、压缩比率等关键参数，按需平衡画质与文件大小，保证成片的输出质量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上述提到的所有功能均为免费开放，不存在额外付费门槛，大家下载后直接按着下面的步骤来操作就行。步骤1：选择模式并开启高清录屏。打开软件后无需登录账号，可直接根据录制场景选择对应录制模式，并自由裁剪录屏范围，开启音频设备开关。如果需要开启超高清录屏，可以点击右上角的设置按键进入调节面板，在里面完成帧率、码率、清晰度等相关参数的设置。步骤2：开启录制并导出高清成片。确认高清参数设置无误后，就能点击旁边的红色按钮开启录制了。软件全程会自动对画质和音质进行优化，期间用户可使用悬浮弹窗中的批注、高亮工具优化内容呈现，省下后期处理的麻烦。确认内容录制完毕后，即可点击红色方形按钮停止录制。软件之后会直接跳转到预览界面中，可在此确认高清录屏的效果并导出视频。高清录屏工具推荐2： Xbox 系统自带录制功能。这个功能是 Windows 10操作系统自带的，无需额外安装。之前没有试用过的用户可以在主菜单中搜索 Game Bar 打开相关的设置，并在页面中将它的录屏质量调节到高的档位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作为一个简单的辅助功能， Xbox 的参数可调范围非常小，没办法精细化定制画面效果，只适合用来应付较为简易的录屏场景。总之，追求优质画面未必需要花大几百购买什么专业软件，简单记录画面的话用自带工具就行。想要更详细的参数调节效果的话，也可以选择数据挖录屏软件的免费版，不花钱也能轻松收获高清视频。